你们夜店里面荧幕上你有看过徐雅芝的身影？没有没有，那我遇过在别家店。就只要有出现在招待所或者是夜店，就是把自己灌醉啊，然后又是灌醉，可是灌醉可以那个弄 DJ 吗？可以啊，就是比较你比较有 feel， 你没有喝，我现在不会放歌，我现在不喝。可是太晕会不会就是拍子会乱弄？不会不会不会，就是那种偶尔会出小出错，但没有人 care， 人家融入你的状况就好。所以清醒的时候真的没办法弄。真的，你会不知道歌怎么放，真的。真的假的？对，所以你一天要上几次班？我通常是接活动。哎，我刚才这样讲，我刚才问你几次班？一天要几次班？一天要上一次班，一个礼拜要去工作几次的？对对，丢脸了。一天要上几次班的部分吗？厨师10年，怎么会问这种烂问题？香槟 girls 他们永远都在后台 stand by， 直到有人点香槟，他们才会出去。对对，通常他们平常在后台都在干嘛？就是拍照啊、自拍啊、滑手机啊、聊天啊什么之类的。那如果周末比较忙，就是要一直送酒，一直送酒，然后还要上 set 跳舞这样子，然后下来就是。我记得有一些夜店的香槟 girls， 他们还要表演。对对对啊，就是可能你去夜店会点香槟哦？我不会，我就看别人点。香槟很贵，嗯，所以点香槟是一瓶是多贵啊？就是我们会是一组一组，就是可能十几万，对，就是看你要买三支六支，要到十几万香那个香槟 girl 可能才会出来，要不然你点上一两支没有香槟 girl， 对，啊，好势利眼哦。现在夜店就整个是炫富状态啊，你现在点越多酒，你荧幕上就可以打你的字，上你的照片，还要打。可是有些人就想要低调，不想被别人发现我在这。没有，现在就是去了人就是想要炫的人，对，然后还会如果带妹去还可以帮妹上字，然后妹就然后上他的 IG， 对，然后妹就会。再继续点。在你们夜店里面，荧幕上你有看过徐雅芝的身影？欢迎徐雅芝来 icon。因为我老公我没有听过他去 icon。没有没有，那我遇过在别家店。但他们都很低调。就一定不会上节目，你们俩，但是他们一定有点香槟，对不对？对，而且是最贵的那一支。哇！而且是我们一般人点不到的，是那种台湾也是限量，台湾又超级顶级的人才点得到。